海底遊樂場。海龜嘅前腿好似翅膀，一擺一動，水裡慢慢游。佢有一個小心願，就係跟一班朋友玩遊戲。海龜 Turtle，海龜問：有人喺度嗎？同我一齊玩好嗎？咦，望下先，未見到有其他朋友仔喎。海龜遇上小丑魚，找到佢第一個朋友。小丑魚色彩繽紛，最愛躲在海葵裡。小丑魚 （clownfish）、turtle、小丑魚一齊一玩啦！海龜遇上锤头鲨，找到第二位朋友。锤头鲨嘅头部扁平，眼睛各一边。锤头鲨 （hammerhead shark），锤头鲨一齐嚟玩啦！小丑鱼话：细声一啲，佢喺度瞓觉啊！海龟遇上海马，找到第三个朋友。海马嘅尾巴弯弯，身体更会变颜色。睇下先，小丑鱼问：你是马还是鱼？海马 （seahorse）。小丑鱼，我是海马，属于鱼类，同你一样噶。海龟。你好，海龟就话海马，我哋一齐玩啦。好啊。海龟遇上海豚，找到第四个朋友。海豚不但聪明伶俐，会跳跃翻腾，而且是游泳健将。海豚一齐嚟玩啦！小丑鱼就话：哇！海马话：海豚好犀利啊，好棒啊！海豚 （dolphin）。锤头鲨瞓醒啦，前来找海龟和动物们玩游戏，但系玩乜嘢呢？锤头鲨就话：嚟玩捉迷藏好吗？跟住小丑鱼话：好啊！海豚话：好啊！海龟就话：我嚟捉你哋。海马就话：大家快啲匿埋啦！大家快躲起来。讲完，